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胖。最近公司上了一批商务代驾，这不是现在在后边培训的，全北京好像目前是25个，可能要上50个。我在这看一看他们怎么训练的。刚才看他们培训了一圈，我也想加入他们，但是他们不要啊，说我体重超标吧，还严重超标，说我没缘呀。对了，关于这个商务代驾怎么叫，APP 上能够显示，点开滴滴出行。代驾，商务包时，正常下单就行了。记预约时间，直接输入位置就可以了。商务代驾专属司机管家式服务，有想体验的小伙伴抓紧行动吧 ！APP 直接下单。滴滴一下，安全到家。